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小雷。今天视频我们来聊起川崎版的精益 ZN1003， 包括 ZZ1002 旅行者。聊到重型巡航车，我们此前聊过铃木 JV1004 骑兵，在未来也会聊本田精益发展史。但是聊日系车型，不聊起小杠精而且喜欢争第一的川崎，我总感觉缺了点什么。所以这一期就把川崎两款旅行车都聊一下，也省得单独再做一期视频。首先，川崎做六缸巡航车要比本田精益很早一些，当年六缸之争是本田 CB-X 和川崎 Z1003， 后期到了1979年，川崎推出一台 KZ1003， 这是一台直列六缸的旅行车，在同时期精益还是对置四缸，直到这台车推出9年之后，在1988年本田精益才变成对置六缸。所以理论上来说，六缸巡航车川崎要更早一些。不过这台车型未来我和本田 CB-X 一起聊。后期川崎到1983年推出的是 ZN1003， 这个型号停产于1988年，这之中在1986年川崎推出的 ZZ1002， 这个型号停产于2003年。所以如今在国内也可以看到这个型号的川崎老车，大家看一下这个操控台，还真有点开飞机的意思。我甚至看到了左上方的指南针。待会儿我们跟大家聊一下日系车多么会偷空间，并且40年前就已经把人性化做到了极致。我好像忘了一点，做六缸还有个很牛的企业，就是贝纳利，他的六缸也很牛。理论上来说，且江手里应该还有底牌。另外，川崎的旅行家和川崎航海家不是一款车，川崎航海家是微缸车型，川崎旅行家 ZN1003 是六缸车型 ，ZZ1002 是四缸车型。视频可能有点模糊，因为年代太久远。视频里这台是川崎的 ZZ1002， 它是一台液冷 1196cc 四冲程并列四缸发动机，每缸四个气门，最大马力97匹，在七阶段的时候爆发72.3千瓦，用的是五速变速箱轴传动，车身净重317公斤，油箱容量23升，前轮胎16寸130，后轮胎15寸150，座椅高度75厘米。我给大家看一下日系车多么会偷空间，在后方乘客扶手下面，他们将尾箱分为双层，上面这一层是乘客的临时储物空间，而彻底打开侧尾箱盖，里面是侧尾箱储物空间，并且这两个储物空间是互不干扰的，只是把它们分为了上下层的结构，并且后尾箱的设计也是别具一格。这个后尾箱可以容纳两个全盔，而且后尾箱盖上面有化妆镜和照明灯，并且都是感应式的，可自动关闭。另外一侧的别箱也是同样的设计，上面的小盖是乘客储物空间，下面是侧尾箱储物空间。这个设计和此前聊过的铃木骑兵是一样的。另外仪表台下面这个防水盖打开之后，是一个收音机和一个影音系统，而且那个年代都是放磁带的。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出风口不仅腿部空间有，仪表台两侧也有出风口，另外一侧应该是音响系统。另外车把的按钮也可以遥控指挥音量高低，包括切换歌曲，这个设计也一直有延续。另外驾驶员储物空间跟如今的精益是一样的，左侧仪表台边盖打开，里面是一个储物空间，可以放一些临时的小杂物。右侧这个边盖打开，看起来应该是放一些磁带，这个东西真是年代感十足。我们在视频开始看的这一台，它比刚才聊的 ZZ1002 还要早一些，它是在1983年生产的 ZN1003， 虽然比刚才聊的那一台早一些，但它的配置其实更牛。这是一台液冷 1286cc 四冲程横向六缸发动机，每缸四个气门，最大马力130匹，在八阶转爆发96.9千瓦，在6500转爆发118牛米，五速变速箱轴传动，整车装备总重量417公斤，油箱容量27升，最高时速180公里左右，前后都使用了空气压缩阻尼，而且这套阻尼可以为不同的负载，包括路况提供了设置。简单点来说，就载人和不载人，你可以选择它的阻尼柔软度。另外标配定速巡航、底盘升降、座椅加热、前后高品质4扬声器，另外影音系统还配有两个遥控器，更是使用了可靠的真空提前点火系统装置、自动凸轮列调节器，包括液压控制的自动气门间隙调节器、可调节的空气前后悬架、可调节的气动座椅、可调节的挡风玻璃，包括车把。另外这个车型还有个很特殊的配置，叫超速档，应该是在超车的时候使用的，并且还为后排乘客提供了头戴式耳机。越聊越觉得不可思议，其实它还有很多功能，你看一下按键，从上到下，从左到右，车把上的按键从左到右，甚至车把前面仪表台下面也是按键，包括油箱上面还是按键，这每一个按键都有它的功能。我这块聊的不过是十分之一，你可以想象一下这么个玩意儿它有多少功能。我们先说管不管用吧，反正都有。不过大家千万不要觉得它的配置是最高的，其实同时期铃木骑兵和本田精益的配置也很高。在这里就不能说40年前谁的配置更高，而是每一家车厂都有自己最特色的功能，只是到了后期他们的发展道路各不同。比方说本田就把精益一直延续下去，而川崎后期推出微缸车型主要跟哈雷竞争，而且主要投向北美市场，并且川崎的 VN 系列在欧洲非常受欢迎，而且铃木也没有延续，它的铃音大道在国内外其实都不行。雅马哈也有这个类型的重型巡航车，但是它也没有延续，它走的路跟川崎是一样的，它是 XV 系列，也是微缸车型，主要面对的也是北美市场。可以这样说，这四大家手里不知道还有多少重磅武器，有的是动力太恐怖无法量产，有的是整体设计已经超越了时代。所以聊老车聊到最后人就没心情聊，真的是差距很大。
反观我们国内，我觉得我们不是研究不出来好发动机，说得好听点应该是没有必要发展摩托车市场。说到研发能力，我们可以把载人火箭推向太空，按道理来说研究台摩托车发动机应该不是问题，可能只是国家觉得不需要。说得不好听一点，像哈佛汽车如今这么厉害，其实它的发动机也不是自主研发，也是逆向研发德产或者日产，不过也就是纵置改横置，横置改纵置。至于油耗高是通病，它就克制不了。这个问题太深奥，我也说不清楚，反正感觉还是有点落后。懂阿特拉斯650，据说这台车将会由宗申引进国内销售，不过大家千万不要小看这台车，它分为三个型号，普通版最大马力有84匹，高配版最大马力113匹，还有个机械增压版，最大马力可以爆发170匹。不过170匹这个机械增压版目前并没有发售，应该是在开发阶段，但是能不能做到这么大马力还是一个谜，因为113匹我觉得已经足够夸张。而且这台车是用诺顿V4发动机切出俩缸而来，而且是把V4发动机切成了并列双缸，并不是切成了微型双缸，所以在我的概念里它可以爆发84匹没有任何问题。因为诺顿这个V4的原车也正是视频里这台，它是一台 1200cc 72度微型四缸发动机，这个车原车最大马力就可以爆发200匹，在12500转爆发149千瓦，在10000转的时候爆发130牛米，而且这个车净重只有179公斤，所以切出俩缸爆发动力在100匹左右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可信的范围。但是马力超过100匹，我觉得并列双缸有点吹牛。为什么老款的四缸雅马哈 R6 它的最大马力才可以爆发124匹，老款的 CBR600 它的最大马力可以爆发120匹，同年份铃木小儿的最大马力是112匹，同年份川崎杠6最大马力137匹，所以可想而知，一台并列双缸发动机不管它原车有多么厉害，但你始终是一台并列双缸。如果是微型双缸发动机，我觉得可信度还高一点，而且机械增压把并列双缸增压到170匹，170匹这个马力已经可以和公升级仿赛去比拼，可能是我的思想比较陈旧，反正总感觉他说的有点邪乎。而且诺顿这个品牌已经不再是英国绅士，它早已被印度 TVS 收购，不过在收购之前它把650发动机出售给了宗申，所以理论上来说这台发动机应该是诺顿和宗申联合开发的，并且主开发团队是宗申。宗申的新车 RX6 和 RK6 用的就是650发动机，我之前发过视频，在两年前宗申团队交给加装机械增压，而且 RX6 和 RK6 这俩台车至今都没有发布。怎么说呢，难道一夜之间宗申开发的并列双缸650难道已经可以和 CBR600 去抗衡？哇塞，好厉害，我好害羞呀。这样说起来，加装了机械增压的650难道就可以和雅马哈 R1 去抗衡？哎呦我去，一夜之间难道宗申变得异常强大？怎么说了，是骡是马到时候拉出来看一看。而且我对这台阿特拉斯650这个名字叫的我舌头老打结，它给我的感觉并不像你们说的咖啡车型，或者是一台复古车型，也可以说是一台街车，但是我总感觉它的属性应该类似于凯旋1200那种攀爬车。不过以上都是我的个人观点，说它什么类型都可以。接下来我们开始聊一下它最实际的马力。这是一台 650cc 液冷四冲程平行双缸发动机，缸径82毫米，行程61.5毫米，它比起原车的 V4 行程增加了4.7毫米， V4 原车的行程56.8毫米。另外它的压缩比是11:5:1，最大马力84匹，在11000转爆发62.4千瓦，最大扭矩是64牛米，干重178公斤，油箱容量15升，最高普通版是82厘米，高配版是87厘米。目前理论上这台车最高时速120英里每小时，前轮胎18寸110，后轮胎17寸180，都是用的铝制电镀钢丝辐条轮毂，另外标配前后双通道 ABS 暴雨卡钳，前双碟刹后单碟刹。它这个前后悬架你虽然看到是诺顿自己的品牌，实际上它还是马祖奇解震，而且这个最高时速120英里并不是可信的，理论上它应该更高一些。另外注意看一下它这个钢管车架，你们有没有感觉这个车架跟 V4 的车架一模一样，甚至发动机倾斜角度都没有改变，而且它还是270度点火。另外它的水箱下面大家注意看一下还有个很小的油冷却器，我的想法发动机这么大马力应该是压榨出来的，而且据说它是一个四速变速器。另外标配清理控制系统，包括行驶模式可以选择，行驶模式分别为公路和越野，清理系统也可以选择关闭。前面这台就是普通版，它的售价达到了9995英镑，有头罩的这台是越野版，它的售价达到了11995英镑。它们的所有功能包括配件都是一样的，只是样子有所不同。另外我们看到三厢还有支架都是额外选配的。我们前面聊过的本田反叛者1100，它在美国的售价是9999美元，而这个可是11995英镑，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进来国内这个价格得要有多高，除非这台车是宗申在国内代工生产，这样的话可能60000多可以拿到。如果宗申作为经销商只引进销售，那么我觉得这台车它的价格分分钟突破10万，甚至会比10万块更贵一点。不过说实话这台车真的好看，而且它的动力也足够强劲，但是价格也不便宜啊。
视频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，大家千万不要小看诺董这家公司。这个世界上有两家公司对转子发动机深信不疑，一个是汽车界的马自达，另外一个就是诺董。诺董此前研发搭载转子发动机的车型超过20多款，而且都是量产过，而且诺董到如今对转子发动机都是深信不疑，而且诺董到如今都没有放弃对转子的研究。而另外一家皇家菲尔德，他也是被印度收购，他是对柴油发动机深信不疑。这俩难哥难弟都是被印度收购了，但是这台车它的发动机开发在宗申手里，如果到了国内是以进口的方式，我真看不懂。第一是因为印度不在东盟自贸区，第二是由宗申引进，它是经销商，既然我们已经买下了发动机，为什么你不自己做？跑偏了，不说了，拜拜，再见。